24瓦峰值功率 Super Wide 超宽声场 RGB 炫彩光效，创新全新推出的游戏条形音箱 Sound Blaster GS3， 性价比真的是绝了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 Jupiter， 欢迎收看又一期视频。音箱的造型延续了创新一贯的简约黑色科技感设计风格，机身的外壳采用了塑料材质和磨砂处理，可以有效的避免指纹和划痕。箱体正面完全被金属滤网所覆盖，滤网下方是两个跑道状的发声单元。GS3 的长度只有41厘米，再小的桌面也能够轻松容纳。和 Sound Blaster Katana 系列游戏音箱一样， GS3 的底部配置了一根 RGB 灯带，支持6种预设灯效，其中2种还能支持音乐律动 FFT 算法，灯光会随着声音节奏的强弱而变化，能够营造出更加理想的氛围感。 Sometimes I get a scent. It's barely a trace on the wind. It smells like home. 音箱的背面有一个导向孔，可以利用空气在箱体内的共振，提升低频的亮感和下潜。输入的接口包括一个 Type-C 和一个 3.5 毫米 AUX， 其中 USB 可以同时传输音频和供电，实现和包括电脑在内的多种前端的一线连。如果你的前端没有 USB 接口，也可以选择用充电头供电，再通过 AUX 线连接传输音频。除了有线连接之外， Sound Blaster GS3 还支持最新的蓝牙 5.4， 可以在离前端较远距离的位置稳定的无线播放音乐。不过这款音箱并不支持创新自家的 Creative App， 无法像 Katana 那样实现 EQ 自定义、光效自定义等更丰富的玩法，这也是 GS3 在我看来的唯一槽点。音箱的右侧有一个多功能旋钮和3颗按压键，旋钮采用了无极调节的设计，旋转可以控制音量，按压则可以控制开关机。3颗按压键分别控制输入源切换、光效切换和 Super Wide 音效模式开关。另外，这里还配置了一个 3.5 毫米耳机接口，可以在需要的时候切换到耳机输出。而说到声音的表现， Sound Blaster GS3 真的是很惊艳。首先它的音量非常猛烈，12瓦的总功率和24瓦的峰值功率，相比其他通过 USB 供电的条形音箱5到10瓦的参数要强悍不少。经常使用时将音量开到 40% 到 50% 就很足够了。虽然没有低音炮，但是 GS3 的低频量感、顺态表现都很不错，尤其是开启 Super Wide 超宽声场之后，临场感和氛围感更是被直接拉满，不论是什么类型的游戏，都能给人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冻结吧！这个如何？得益于 Super Wide 音效模式， GS3 在电影中的表现也非常棒，尤其是一些大场面的配乐和音效，听起来甚至有一些小型家庭影院的感觉。The circle is broken. There will be one Lion King. Sierra, go. Sound Blaster GS3 的解析虽然不算特别出色，但相比同价位条形音箱的平均水平还是高出了不少。播放音乐时，乐器和人声都相对比较清晰，也有一定的层次感。开启 Super Wide 音效模式之后，听流行音乐时氛围感能明显提升。人啊，不断的矛盾，人啊，脆弱的不堪一击，我们还要互相伤害。Lucky for you, that's what I like.
总的来说，创新 Sound Blaster GS3 是一款在各方面都表现相当出色的条形音箱。Super Wide 音效的加入，更是给了它在同价位产品中无与伦比的临场感和沉浸感，非常值得预算有限的游戏玩家和学生党入手。OK， 这个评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 ，Peace。